大家好，欢迎收看神秘文怪事。没有订阅的朋友，请按下订阅按钮，谢谢大家。加入我们优秀神秘文怪事团，拜托大家用力按下订阅，达到500订阅。团员可以投票和留言告诉我。上一次我们讲到佛教与现代科学对宇宙和平行世界的异同，没有看过朋友们先看上一集，我把影片放在说明栏。今天我们来探讨今天的主题。佛教的天眼通第三只眼，古老智慧与现代理解。第三只眼通常指的是松果体，被一些文化和灵性学说视为与高层意识和灵性觉醒相关的器官。它被认为是通往内在深处和更高意识层次的门户。至于月球，它在许多文化中象征着女性能量、直觉和潜意识，但科学上并没有证据显示第三只眼和月球有直接的关联。关于宇宙和银河系，第三只眼在某些灵性传统中被认为可以接收和感知宇宙能量，但这些观点更多的是隐喻性的，并非基于科学证据。它们通常用来描述人类对宇宙和存在的深层理解。至于灵性和灵异现象，这些通常指的是超出日常物理经验范围的事件，如预知、通灵或出体经验等。这些现象的研究涉及心理学、文化学和社会学等多个领域，并且常常是个人主观经验的一部分，难以用科学方法量化或证实。在科学领域，第三只眼通常与松果体相关联，这是大脑中的一个小腺体，负责产生褪黑激素，这是一种调节睡眠周期和生物节律的荷尔蒙。松果体在灵性层面上被一些文化视为是物理和灵性世界之间的连接点。科学研究主要集中在松果体在生物节律和内分泌系统中的角色。至于松果体的灵性角色，目前为止较少科学研究直接支持。然而，一些研究意味着冥想等实践可能会对大脑的某些部位产生影响，这可能包括松果体。例如，特定频率的声音被发现可以刺激松果体，提升直觉力和创造力。虽然有关松果体的研究仍在进行中，但目前还没有确凿的科学证据表明人类的松果体能够进行超越物理视觉的感知。这些观点更多的是来自于灵性传统和个人体验，而非科学实证。如果您对这方面的研究感兴趣，建议关注相关的科学文献和研究报告。第三只眼，英文 Third Eye， 或称内在眼 Inner Eye， 天眼是东西方某些神秘主义与神秘学的概念，探讨美星人的特殊潜能。佛家6种神通中只有天眼通。第三只眼被认为是通往深层内在与高层意识的门路。新纪元思想认为第三只眼象征着开悟或星象的深层灵性启发。第三只眼也代表着意义深长的心理现象。第三只眼常与下列事物相关联：意象、透视、人透视脉、轮与灵气、预知以及出体经验。能够运用这些能力的人便是透视者。现代科学并不认为人类有第三只眼。过去松果体曾被称为第三只眼，但在现今提及第三只眼时，一般指的是在演化上与松果体相关且存在于鲨鱼、西塞鳗、一些种类的硬骨鱼、青蛙、蝾螈、灰头蜥、蜥蜴等一些动物种类身上，但不存在于人类等哺乳动物身上的颅顶眼。在佛教中，第三只眼通常与五眼的概念相关联。这五眼包括肉眼、天眼、慧眼、法眼和佛眼，它们代表不同层次的洞察力和智慧一。第三只眼或称为天眼，是这些眼中的一种，象征住超越物质世界的视觉能力，能看见肉眼所不能见的事物，包括远距离、微小物体，甚至未来的事件。佛教中的天眼通是6种神通之一，代表着修行者通过禅定和修行获得的能力，能够看到远处的事物和生命的轮回过程。这种能力被认为是心灵修炼的结果，而不是通过物理眼睛所能达到的。这些概念在佛教中具有深刻的象征意义，指向了修行者对于真理和智慧的追求。你进入了鉴赏真理，又有谁会相信？你想让我相信自己能够证悟吗？我还大地为证，今日大地将见证悉达多如何战胜罗摩。大地的存在象征着我们能对立的事物间保持正中，内与外，喜与悲都是一体的两面。因欲望而感欢愉，终以悲伤结局。生命的意义，众生皆因迷系唤醒觉知，遨游天河。但你
必须脚踏实地。我明了了喜悦与悲伤，白昼黑夜，善行恶行，真实与虚幻，但其中关键在于中道，那是生命之源，存在于每个人的觉知，不在身外。悉达多，不灭者，非你；你觉悟者，不生灭。佛陀。然而，这些都是宗教和灵性的象征，并非基于科学证据。在佛教艺术和文化中，第三只眼常被用来象征佛陀或高僧的智慧和洞察力。第三只眼象征着开悟。在印度传统里，第三只眼被称作智慧之眼 ，Jnana Kausu 是内引导施恩的咕噜的所在。第三只眼是人体的眉心轮。印度及东亚的神明或开悟者的图像上经常会有第三只眼，例如湿婆、佛陀或是瑜伽士、圣者、菩萨。在佛教里，第三只眼被称为白毫。印度教相信湿婆的第三只眼能够毁灭整个宇宙。白教强调修气脉明点。许多印度教徒在眉心上装饰的提拉克象征第三只眼。奥义书指出，人类如同一座拥有10道门的城市，9个门：眼睛、鼻孔、耳朵、嘴、尿道及肛门，通往外在的感官世界。第三只眼是第10道门，通往无限的内在意识。用自己的身心来注解灵台方寸山、斜月三星洞、历来道佛2家均有。灵台方寸之地的说法，大概在每个人的头部2眉中心，二郎神的第三只眼处。灵性和佛教与科学的共存是一个深奥且个人化的话题。在许多情况下，人们发现宗教信仰和科学知识可以并行不悖，甚至可以相互补充。从科学的角度来看，它是基于证据和实验的方法，专注于可量化和可证实的现象。而灵性和佛教则涉及更多的主观体验和内在探索，这些往往超出了科学研究的范畴。然而，这并不意味着它们不能共存。例如，冥想是佛教实践中的一部分，也被科学研究证明对于减少压力和提高专注力有益。此外，许多佛教概念，如因果律和缘起，与现代物理学中的某些理论有相似之处。在个人层面上，许多人将科学知识和灵性实践结合在一起，形成了一种独特的世界观，这有助于他们更好地理解世界和自己的存在。因此，灵性、佛教和科学可以在个人信仰和理解的框架内共存，并且可以为寻求知识和内在平静的人提供丰富的视角。灵性、佛教与科学之间的共存是一个复杂且多面的话题，这三者在某些方面有共通点，也有各自独特的范畴。暂时插一则广告，我的频道创新主题真实时报道真实微不足道的文怪事，请大家支持本频道。没有订阅的朋友请按下订阅按钮，谢谢大家。加入我们优秀神秘文怪事团，拜托大家用力按下订阅，达到500订阅。我们接着说下去。共通点：探索真理。佛教、
灵性和科学都在寻求理解宇宙和人类存在的真理。内在平静，佛教和灵性实践如冥想，被科学研究证实可以提高心理健康和情绪稳定。伦理和道德，佛教强调慈悲和道德行为，这与科学界对于伦理研究的重视不谋而合。独特范畴，科学基于实证和可重复的实验，专注于物理世界的现象。佛教，一种宗教和哲学体系，强调内在修行和精神解脱。灵性，涉及个人的内在体验和对超越物质世界的探索。虽然科学与佛教和灵性在方法或目的上可能有所不同，但它们可以在个人和社会层面上和谐共存。许多人将科学知识和灵性信仰结合在一起，形成了一种独特的世界观，这有助于他们更好地理解世界和自己的存在。在灵性传统中，第三只眼通常与内在觉知和宇宙能量的连接相关联。一些人相信，透过第三只眼的开启和冥想练习，可以提升个人的直觉力和对宇宙能量的感应能力。这些观点将第三只眼视为一种精神上的感官，能够感知到超越物质世界的信息和能量。至于银河系，它是宇宙中的一个巨大星系，包含了数十亿颗恒星和其他天体。在科学上，银河系是研究天文学和物理学的对象，而在灵性上，它有时被视为宇宙能量的一部分。这种能量被认为是连接所有事物的共同纽带。因此，从灵性的角度来看，第三只眼和银河系之间的共同点可能在于它们都与宇宙能量和更高意识层次的概念相关。然而，这些都是基于信仰和个人体验的观点，并非科学证据所支持。科学上，松果体和银河系是完全不同的实体，一个是大脑中的腺体，另一个是由恒星和星系组成的宇宙结构。关于第三只眼的科学证据，目前的研究主要集中在松果体上，这是大脑中的一个小腺体，负责产生褪黑激素，这是一种调节睡眠周期和生物节律的荷尔蒙。在灵性传统中，松果体被视为是物理和灵性世界之间的连接点，被称为第三只眼。一些冥想技巧和练习被认为可以刺激松果体，从而提升直觉力和创造力。例如，特定频率的声音被发现可以刺激松果体。然而，这些研究多半来自于个人体验和灵性实践，而非严格的科学实证。科学界对于松果体的研究仍在进行中，但目前还没有确凿的科学证据表明人类的松果体能够进行超越物理视觉的感知。这些观点更多的是来自于灵性传统和个人体验，而非科学实证。如果您对这方面的研究感兴趣，建议关注相关的科学文献和研究报告。在历史和文化传说中，第三只眼通常与超自然的视觉能力和灵性觉醒相关联。这些故事往往描述了具有特殊能力的人物，他们能够看到通常不可见的事物或预知未来。例如，中国古代的神话故事中提到的二郎神就拥有能够看穿一切的天眼。玛雅人及《山海经》记载，此前人类拥有3只眼睛。根据玛雅人的记载，人类分为5个太阳纪，第一个太阳纪就是根达亚文。这个文明是一个超能力文明，男人身高2米左右，拥有3只眼睛，有的具有预测功能，有的具有强大的杀伤力。《山海经》海外西经中，齐公之国的人是1臂3目，及1条手臂和3只眼睛，这应该是3只眼说法的最初来历。科学家最近发现，没有眼睛的墨西哥盲鱼就是利用松果来看外界的。诸多的证据表明人类之前是拥有第3只眼的，毕竟人体内的松果体是真实存在的。但随着世世代代轮回，命的能量越来越低，天眼开始丧失其能，这第3只眼逐渐从颅骨外转移到了脑内，成为了隐秘的第3只眼，已于现在成为很少部分人才拥有的所谓神通。因远古时期的松果体都没有退化，所以那时类的眼界要我们现在宽阔得多，显示出的超智慧竟让我们望尘莫及。易经、地内经等书中包含的内容明显是高级智慧命的知识，关于体经络、后运和疾病发规律的5运6、命运预测等知识更是令现代科学难于望其项背。在世界各地有许多关于第3只眼的报道和故事，这些故事通常涉及超自然的视觉能力或特异功能。例如，美国政府曾有一个名为星门的计划，据说是研究利用人体特异功能，包括遥视能力。此外，还有关于俄罗斯女孩娜塔莎的报道，她声称能够透视人体内部。这些案例往往引起公众的好奇和兴趣，但它们大多缺乏科学证据，并且很难通过科学方法来验证。因此，虽然这些故事在不同国家有所记载，但它们的真实性和可信度仍然是一个值得探讨的问题。以下是关于第3只眼的总结。科学角度，第3只眼通常与大脑中的松果体相关联，这是一个负责产生褪黑激素的腺体。科学研究主要集中在其对睡眠周期和生物节律的影响，目前没有科学证据支持松果体具有超自然的感知能力。灵性观点，在许多灵性传统中，第3只眼象征出内在觉知和直觉，被认为是连接物理和灵性世界的桥梁。一些冥想和灵性练习被认为可以刺激松果体，提升直觉力和创造力。文化和宗教，在佛教等宗教传统中，第3只眼与超越物质世界的洞察力相关，如佛教中的天眼通，代表着透过修行获得的超自然视觉能力。
历史和传说。历史上有许多关于第三只眼的故事和传说，描述了具有特殊视觉能力的人物。这些故事大多缺乏科学证据，属于个人经历和文化传说。总的来说，第三只眼在科学、灵性和文化中有不同的含义和角色。科学上对其的理解与灵性或宗教传统中的观点有所不同，但这些不同的理解方式也反映了人类对于世界和存在的多元探索。这就是今天的节目内容，希望大家会喜欢。谢谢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大家帮我按赞、订阅、开小铃铛，谢谢。希望您会喜欢这篇文章。